回主子，这是刚刚在那宅子里面发现的。什么？是一首诗。里里外外守得很严，这东西不知道从哪儿出来的。归路无期去路长，从来人鬼隔阴阳。终宵万里愁云暗，明月如何到小窗。好，好，主子，这是什么人写的？没听出来吗？这是一首鬼写的诗啊。把这个贴回原处。哦，主子，这是干什么？不必多问，去办就是了。这。你们两个愣愣磕磕的干什么呢？鄂中堂，忙什么差事呢？不瞒鄂中堂，我们忙的是件怪差事。什么怪差事？皇上正跟鬼对诗呢。什么？你小子说话当心点。嗨，鄂中堂又不是外人。您老千万别出去跟外人说啊。这条规矩我还不懂吗？是，你们忙去吧。是。跟鬼对诗。老夫人。啊，这回我也认得御笔了。哦，这么快就回了？念啊！西窗灯火照愁容，心事何妨细细听。真若有心辞白帝，彩云一日到江陵。怎么样？是啊，咱们这位皇上还真是一心想见小倩姑娘。哎，就是见了面，又能怎么样？哎，这一见面呢，也许可以洗雪查阅两家天大的冤屈，还老夫人和这些孩子一个清白的身世。就凭这一次见面，4首歪诗。据我从旁边观察，咱们这位皇帝和他的父亲不太一样，他是想把自己标榜成一个圣明的人君。天下能有几个人君呢？你怕是圈套啊？娘，我去，你这样子啊，恐怕去不得啊。反正做人也是做，做鬼也是做，有这个机会，为什么不去？你要是真的想去，也不应该是为了杀人。你怎么知道我要动手？我虽然不会武功，可是我看得出你是满脸杀机。怎么着？难道还真陪他什么剪烛西窗、花前月下？那也没什么不好啊。胡扯！倩儿，别动不动舞枪弄剑的，你听李大人把话说完。杀一个人不难，要让一个人明白些什么，却不容易。倩儿，你能懂李大人的意思吗？好吧，真的见了面，他不动手，我不动手。李大人，您看怎么安排呀？不和，看看这个。曾于玉泉山上住，且待寻思既得无。
红叶题诗松树下，石桥南畔第三株。这是什么？考考你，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吗？这像是一首即兴诗。错了，这是一纸相邀。红叶题诗松树下，石桥南畔第三株。倒是雅得很。相邀？谁相邀？算了，你这个人是不解风月的，告诉你也不懂。不过你看过就是了，不必再与他人讲。小倩姑娘，这个地方就是我给你安排约见的地方。他能明白吗？这你不用担心，这点聪明他还是有的。这个地方倒是不错。我看，还是要有人接应一下。不用了，我已经跟我娘说了，什么人都不用。他既然有诚意，就应该一个人来的。备轿。主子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玉泉山。玉泉山？哎，这不赏不夜的去玉泉山？我要去会一个人。啊，那我招呼侍卫。不要惊动，朕就想一个人走一走。主子，哎，主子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不好了，这是刚刚发现的。什么？小千姑娘留下的遗书啊！回想，我要见主子。主子出去了，去哪儿了？去了玉泉山。干什么？好像说是会一个什么人吧，还不让人跟着。你是说玉泉山？对啊。你知不知道，主子说到一首诗，还不止一首呢。找出来。啊，你看，在这儿。哪儿来的？从李卫家的小祠堂里取来的。好像和那天晚上行刺的女子有关系。曾于玉泉山上住，且待寻思记得无。红叶题诗松树下，石桥南畔第三株。糟了啊！怎么了？皇上去见那个刺客了啊！快招呼侍卫啊！遗书，小倩姑娘还是要动手啊！这孩子，老夫人，人都招呼好了。哎呀，怕来不及了。来不及也得去看看呐。走。
归路无期去路长，从来人鬼隔阴阳。中宵万里愁云暗，明月如何到小窗。我知道，姑娘是不会爽约的。你倒是真有些胆量。你可以看一看，我没有带一个人。我看过了。那你手里为什么还拿着剑呢？你忘了，我跟你有约，阎罗殿里再见。就是因为我没忘，所以我才来见你。你想找死吗？死是很容易的，只在转眼之间。可是活一辈子却是很难，那得要熬过很多很多事情。你尊贵无比，还用熬日子吗？要不是觉得活着很苦，我会把死都不当一回事吗？那天晚上月黑风高，我没有看清你的面容。我现在可以转过身，看看你吗？你是皇上，金口玉言，还用问我？你明明知道我不会放过你，你为什么还要来？我要是能说清楚的话，也许就不来了。我只是想再见见你。我手里有剑，我没看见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你的良心。能取你性命的东西，你把它叫良心？你能舍掉性命为亲人报仇，不是良心是什么？我父亲是被你父亲杀的，一家110口。如果你觉得一剑下去会让你的良心得安的话，那你就杀吧。我只是想见到你。
我是要刺杀你的刺客。如果你决意让我做一个无头鬼的话，那我也不妨尝一尝做一个无头鬼的滋味。你是想告诉我，你是仁慈的？我没有这样想，只是自从看到你以后，你的样子在我心里一直挥之不去。看我这个鬼长得漂亮，这也许只是一个梦，一个五更春梦。哎，他们说什么呢？哎，他们离得太近了，真的要是手起刀落的话，咱们再往上扑可就来不及了。哎，走！哎，再看看，来人了。我没带人来，真的。人鬼之间隔得太远了。你的故事我还没听完呢。这在你来说，也许仅仅只是个故事。不，我是真心的。但愿我是皇帝，可我也是七尺男儿。那又怎么样？即便是一介草莽，都知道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你又在做梦了。我真想就在这松树下，只你我二人，林间暖酒，红叶题诗。没有恩仇，没有杀戮，没有尔虞我诈，既不是什么人和鬼，也不是什么君和臣。不要走，这还有话呢。出来见我，出来见我，出来见我，出来见我！叩见皇上。看来啊，还真有点峰回路转的意思。真不知道哪块云彩会下雨啊！朕成什么了？3岁的孩子，要你们寸步不离？皇上难为，天系天下，臣不能眼看着皇上涉险而不顾啊！天下，天下，朕是天下最大的囚徒，连一个梦都做不完整的囚徒。皇上就是雷霆震怒，臣也要说，皇上以社稷之尊，贸然去见一个刺客，真若被刺客所伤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皇上若爱民，则无法向天下的臣民交代；皇上如尽孝，则无法向太后交代。你们都有道理，皇上万不可率性而为呀！你以为朕这是心血来潮吗？不是，朕也有道理，这是朕深思熟虑之所为。朕自建作以来，所思所想就是要将我大清推向清明盛世。夜不闭户，路不拾遗，人心向背，皆出公道。不错，他是刺客，且恨我入骨。正因为这样，我才要收服他。你想想，若连一个区区的小女子的心我都收服不了，何论天下民心呢？皇上，皇上还不明白吗？下去想想吧。哼。传我的话，让大伙收拾东西，把那坛坛罐罐能带的都带上。干什么？这个地方怕是住不得了。去哪儿？先离开再说。天涯海角，黄土处处埋人。
皇上。皇上，朕算不算是个人君？皇上是古往今来第一人君。朕有没有滥杀过无辜呢？皇上，这是哪儿的话呀？皇上您已经停了2年的秋决，就连该杀的都没忍心杀。主子，您累了，歇歇吧。当年查办查月两家案子的人还有谁在？哎呦，多少年前的事儿了。办过案的老人不多了，田文镜、李福都已经不在了。张廷玉、张老中堂前年也回乡了。哦，对了，鄂尔泰鄂中堂倒还在。传他来见朕。这。李大人。老夫人。哦，李大人，我正想请您过来呢。您看我这里挺乱的，您就随便找个地方坐吧。来，请。老夫人要离开啊，李大人，您一家能在我这个小寨子里住上几日，也是一种缘分。可路都有走到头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怕是住不得了。有这么严重？唉，原本是隐姓埋名以求避祸，唉，倩儿当了一回刺客，行踪已经暴露。虽然现在还没找上门来，怕也是早晚的事儿啊。哈哈，要我说啊，整理整理也好，不过这些坛坛罐罐的就不用带了吧？哟，破家值万贯，这都是家当啊！哎，我看您家那座老宅子里家当挺齐全。您真会说笑，那里的东西再齐全，我也搬不走啊。哎，人都住进去了，家当还搬出来干什么？您说什么？我是说啊，您很快就会搬回老宅喽。什么？可能啊，还不止这些呢。查月两家的冤屈，恐怕很快就会有个说法。李大人，您这是在给我吃宽心丸呢？哎，不是我给您吃宽心丸，是你家小倩姑娘给皇上啊下了一味猛药。你没问问那天她跟皇上都聊了些什么？倩儿回来一直不肯见人。我看他们聊得挺不错的。那可是皇上生杀予夺，今天他一笑可以赏你，明天他一怒就会杀人。您是过来人，应该比我清楚。哎，老夫人，我给您打个赌怎么样？不是我倚老卖老啊，我是经历过他们老少3代的，这些皇上老子的脾气和秉性啊，我多少啊能摸出一点。说句糙点的话，您可别介意啊。他们一揭屁股，我就能知道他们要拉什么屎。你要是信得过我，就再等等，看看。圣上，昨天召见了我。圣上仔细向我询问雍正朝中的几个大案，包括那几个大案的缘起、审讯过程、连坐范围、任供手段和发落办法等等等等，总之是十分详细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说呢？皇上
到底想了解些什么？您是参与过当年大案中硕果仅存的人了。那当然。想必跟眼下的这宗案子有关联吧？当然了。是想援引前朝先例做一做比较。为官之道的第一条就是要懂得揣摩圣意。你们虽然都位列上卿了，可是于此稍逊呐。愿听恩师教诲。你们看，如今的圣上志向如何啊？志向宏大。较之先帝呢？较之先帝更有长袖善舞之处。是否满足于先帝的成业？似乎更想轰轰烈烈一些。你们知道大狱是什么吗？大狱不是仅仅对几个人，兴大狱是警示朝野、震慑海内的一种手段，也是显示帝王威严的一种途径。如今的主上志向宏大，长袖善舞，轰轰烈烈，可是落到这个大狱上，他会怎么样？恩师开导。青出于蓝，而胜于蓝。皇上向我如此仔细地询问，目的何在？一是要引证，二是要效法，这三嘛，是要超过前朝的所有大狱。恩师慧眼，恩师慧眼啊！引证前朝，更可师出有名，获悉当年情形，便于超越，顺理成章，顺理成章啊！推远一点想嘛，皇上还年轻，而且建作不久，要想树立令主的威严，莫过于大开一次杀戒，生杀予夺。只有超过先帝，更猛更狠，才能奏效，才能振聋发聩。你们终于明白了，恩师指点。下面该怎么做？还用我说吗？如果我们现在还用您教导，我们也太笨了。真是你们大展身手的时候了，你们不要有任何顾忌。恩师，请放心。叫你不说，叫你不说。怎么回事啊？开口了没有？回大人的话，他死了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又死了一个。哼，你个堂堂刑部，怎么见不得死人呐？我是说，这老是死人。哎呀，你这个人遇事怎么就糊涂啊？前朝的查良驷、岳钟琪的案子，死的人比这多了。一定要揣摩圣意。依我看啊，这才刚刚开始。鄂中堂昨天已经招呼了吏部堂官，准备把候补名册拟出去。如今已是覆水难收啊，开弓没有回头箭。这个案子务必要做下来，死几个人怕什么？来呀，在，把人抬下去。是。不，就吊在这里。啊，既然圣上要效法先帝，做出个大案来，那不妨就往大里做。啊，人就吊在这里，把那几个嘴硬的都给我一块押来，现身说法。是，让他们闻一闻，看一看。啊，
知道，人这一口气短着呢，说没呢就没了。李大人，我家官人死的冤枉，他死的冤枉啊！他冤枉！你再不走我就……哎，李大怎么回人，事？听说你是个清官，我家官人清清白白，他不是朋党，你要主持公道啊！哎，走，李大人不在。大人，求求您主持公道，若无公道，我就死在这里！哎，来人，把他赶走。是。大人，大人，我要见李大人呐！别打！他这个人你干什么？毛病！让开！哎，大人，您别打了，他这个人脑子有毛病，我马上就带他走，求求您了。哎，走吧。哎，谢谢您啊！哎呀，快起来跟我走啊！我冤枉！有什么话你跟我说，快走！哎，醒！皇上流失了。谁流失了？皇上又在祠堂里面流失了。嘿，好啊！哎呀，这泡屎啊，总算拉出来了。血雨腥风旧事多，夜来辗转肺炎魔。春风欲送千家绿，不在秋坟鬼唱歌。春风欲送千家绿，不在秋坟鬼唱歌。恭喜老夫人，看来扎月两家的出头之日，怕是为期不远了。李大人，当初您搬进我家宅子的时候，我是想把您吓跑的。我这个人呐，胆子大。老天有眼呐！真要是把您吓跑了，那就吓跑了一颗福星啊！哎，这里面没我什么事儿，是您老夫人啊生了一个水灵的女儿。对呀，哎，小倩姑娘呢？哦，她在跟自己怄气，好几天了，不肯见人。哦，你把这个拿给她看看。老爷，那边事情闹大了。哪边啊？还有哪边啊？大狱那边呗，已经开始死人了。这旧的鬼还没走，新的鬼又来了。那家孤儿寡妇指名喊姓的要找您讨公道，弄不好这笔账又得记在您头上，那仇可就结大了。记在谁头上已经不重要了。姐夫，您在主审位子上的时候，都不一定拦得住，现在啊就更鞭长莫及了。我本来是想躲开，才装神弄鬼的。什么鬼不鬼的？那大狱里冤死的可是真鬼啊！这大狱啊是皇上自己钦定的，除非皇上改变主意。切，谁有那么大本事让皇上改变主意啊？哎，弄不好还真有一个人。小倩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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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门呀！小倩姐，你快开门呀！哎，姑娘，交给我吧，啊，你回去吧。老爷，找小倩姑娘谈谈。谈什么？哎，老爷，这个皇上不是想跟他那个吗？您就劝劝小倩姑娘，让她也那个一下。这，那我不成了拉皮条的了？哎，你说皇上想哪个？那可是个风流的主子。哦，哎，他想那个啊。哎，姐夫，这诗是一首接一首的写，而且还主动想要见面，看来皇上的相思病啊，害得还真不浅呢。哎，那你们说说，皇上现在惦记什么呀？哎，等着小倩姑娘的回信呢。对呀，他肯定是眼巴巴的盼着。哦，好，好。哎，老爷，姐夫，到底怎么样啊？
我要憋憋他，憋憋他。哎，等他脸上结出疙瘩再说。哦，这就叫欲扬先抑，欲擒故纵。哎，既不能顺着走，也不能逆着走。顺着走，我成拉皮条的了；逆着走，直接劝谏呐，他又听不进去。哦，我明白了，您这是想逗着他玩，引着他走，高，真高。正所谓4两拨千斤。哎，这人呐，一害上相思病啊，阵脚就会乱。一句话，一个眼神都能顶千军万马呀！没错，一个小倩姑娘啊，就能赛过10个御史言官。对，所以我要憋憋他，憋到火候够了再接锅啊！参见皇上。有消息吗？什么消息啊？迟钝，迟钝！我是说祠堂里面。没有。我让你们守护那祠堂，你们可是兢兢业业。是兢兢业业。要是玩忽职守，耽误了朕的事情，你们就提头来见。回去守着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即刻报来。快去吧。这。主子，进点参汤吧。还进什么参汤？我抽空和军机内阁的人议了议，拟出了一个名单，都是一些官真不错的。一旦出缺啊，就从这些人里面遴选吧。是。这人员任免向来敏感，这其中的厉害，你们自然明白。你们要慎之又慎，把名单收好，不得张扬。是。看见没有，姜还是老的辣，那边还没完，这边就开始了。那还用说呀，100多个缺额，谁不眼红啊？动得倒真快，你看名单都出来了，看看都是些干什么的。啊，瞧，都是鄂中堂历年的门生啊，不奇怪，意料之中啊。这才真是朋党呢。嘘，这可不能乱说呀！你长几个脑袋？走。这皇上也没什么动静啊。别着急，我看啊，现在有人很着急。谁啊？您是这个大案的主审啊，您离开了，案子不仅没有停，反而越闹越大，狱里居然死了人啊！您闲下来了，有人没闲下来呀？这个案子真要做下来，连杀带抓的，110来个空缺是有的，那是块大肥肉。我在三法司的大堂上看着那几个堂官的眼神都不对，所以才死了人。
呀个配的，都不是什么好鸟。皇上怎么还没有动静啊？沉住气，会有动静的。哎，应该明白，应该是看得明白的。王婆，奴才在。你说朕的那首诗，他会不会未解其意啊？那诗嘛，7个字儿一句，还合辙押韵，是有点绕弯儿。照说，已经很通达了。主子，既然你有心成全乍月两家，何必时来时往呢？直接下个旨意不就完了吗？朕原本也是这样想的，可是事关先帝，要做些筹措才是。皇上，您独掌乾坤，想干什么不行啊？何况你又这么着急，何必自己苦了自己呢？对，朕不该苦了自己。传父皇觐见。你指查良寺、岳钟琪原案撤销，追还生前品役，古职重新安葬。家中流放人员一律放还，归还就地。所余男丁均赐监生，参与科考。着有司衙门如实记录查月2人的生前功绩，配享贤良祠，钦此。遵旨。你看朕此举如何？皇上宽容天下，是人君的度量。这道旨意抄录2份。2份。一份发送内阁，一份送到查家祠堂。有动静了啊？什么？老夫人。李大人，给老夫人道喜了。这一天呐，来得太晚了。哎，来了总比不来好啊。看来我是托了倩儿的福啊。皇上喜欢上倩儿了，对吗？老夫人是过来人了。这真是一份孽缘呐！有缘总比没缘好啊。很多事情要走名门正道，100年也办不成啊。我知道。我也不瞒老夫人了，既然有了这一步，下边还有件大事，还得有劳小倩姑娘。她还能做什么？救更多的人。